大家好，我是吴博士。前几天呢，福岛核电站启动了核废水的排放。他们说呢，这是经过 ALPS 水处理系统净化过的非常安全的水，不会对人的健康和环境带来灾难。那很多科学家呢担心他们的这个决定呢太仓促了，他们对生态学、放射学对人类和其他生物的危害研究和评估几乎为零。那在一系列重大问题没有得到解决之前，仓促排放无疑呢是把巨大的灾难转嫁给了其他人。核废水呢不同于普通的生活垃圾，核废水里头呢放射性物质产生的电离辐射呢会给人的健康带来极大的危害。那轻的呢会引起心脏血管疾病、白内障，严重的呢会破坏 DNA， 引起基因突变，产生癌症。那甲状腺癌和白血病就是最常见的。那特别对儿童和老年人威胁更大。那像儿童或者青少年呢正在生长发育，那如果在某一阶段接受过这种放射性的危害，那么呢不见得当时立马就会表现出来。那它造成的缺陷呢可能需要很长的时间才会显现，有可能呢在成年之后的某一个阶段很容易得上癌症。那像包括甲状腺癌、白血病、肺癌、骨癌、肝癌、皮肤癌等多种癌症。那对于其他生物，包括海洋植物、动物、低等藻类、鱼类、哺乳动物，更是存在巨大的威胁。对生态系统来说是一个灾难，最终呢还是转移到了人的身上。那究竟福岛核废水是安全的呢，还是对健康有威胁的？哪些食物会受到污染？作为普通人，我们应该怎么样来防范福岛核废水排放带来的威胁？怎么样最大程度地减少放射性损伤的风险？好，我们来聊聊福岛核废水直排入海带来的4个危害和预防的办法。那核污染的第一个危害呢，就是癌症的高发。在这一方面呢，是有前车可鉴的。在1986年，前苏联的切尔诺贝利核电站爆炸造成的放射性污染，引起了癌症的高发。那截止到2005年，在当时事故中接触过放射性物质的人群当中，已经诊断出了7000多名甲状腺癌患者。大量的放射性物质通过风和降雨带到了整个欧洲，远在1000多公里之外的瑞典土壤上也检测到了大量的放射性沉积物。那欧洲科学家呢，使用线性非阈值的模型，对核辐射暴露相关的癌症风险进行了估计。那预计呢，到2065年。也就是切尔诺贝利核电站事故发生80年之后，那会有额外的25000例癌症病例来自于这场事故引起的核污染。那这呢，并不包括甲状腺癌。那80年对人来说是不短的一个时间，可是对于放射性物质的半衰期来说太短了。大部分放射性物质的半衰期都在几百年。辐射暴露导致癌症的另一种方式是跨代效应。也就是父母的精子或者卵子受到辐射破坏之后，产生了新的遗传变化。那这些变化呢，会遗传给下一代。那可能父母是健康的，但是呢，会大大增加下一代子女得癌症的风险。在一些动物的研究中，已经观察到了跨代效应。那么儿童和青少年呢，正在生长发育，他们是核污染最脆弱的群体。那福岛第一核电站的破坏程度呢，是跟切尔诺贝利核电站事故处于同一严重程度和数量级的核灾难，它带来的危害是无法低估的。它产生的不是普通的废水或者生活垃圾，是核垃圾。那第二个危害是食物和农产品会受到污染。在切尔诺贝利核电站的受害者里头呢，有些人呢是通过饮用或者食用受了污染的食物，比如牛奶而得上癌症。也就是说，放射性物质会随着水源、土壤、空气、动物的迁移而散布，而且这种影响呢是长期的，甚至是持续几百年的。在福岛核电站排放的废水里头，按照他们自己的说法呢，已经通过 ALPS 水处理系统去除了大部分的放射性物质，只剩下了氚，也就是氢的同位素。通过稀释呢，降到了极低的剂量才进行排放。但是呢，先不说这个 ALPS 系统的效果究竟怎么样，他们没有研究和评估一个问题，就是食物链对放射性物质的累积。海洋生态系统呢极其庞大，大概包括了30多万种不同的生物。那么它们通过食物链呢联系在一起。其实很多人都不知道，我们所呼吸的氧气多一半来自于海洋上层我们肉眼看不见的单细胞浮游植物。
那么它们通过光合作用产生了营养物质，养活了海洋生态系统中的各个阶层，包括呢我们作为海产品的软体动物啊，各种鱼类啊，当然还有那些海洋中最凶猛的顶级杀手，那些处于食物链最高层的捕猎者，像鲨鱼啊、金枪鱼啊、海豚啊等等，它们呢最后成了人的盘中餐。那沿着这条食物链，营养成分呢得到了浓缩和积累，同样的，重金属污染和放射性物质也得到了浓缩和积累。那放射性物质氚呢，经过合成代谢，比如呢，有其他的研究报告表明呢，在氚污染水域中生活的藻类或者鱼类，它们身体中的氚浓度呢高于周围的水体，也就是说存在生物积累。我们以前也介绍过，像金枪鱼啊、鲨鱼啊这些海产品，往往是重金属污染最严重的食品，就是因为生物积累造成的。那如果这些捕食者生活在含有低浓度放射性物质污染的海域里头，那它们也会浓缩和富集放射性物质，最终带给人类。在福岛核电站给出的排放方案里头，没有仔细研究生态系统中食物链对放射性物质生物积累的问题。那用海水来稀释排放放射性物质，听起来很合理，实际上是掩耳盗铃的做法。即使排放的是低浓度的污染水，那通过生态系统的积累和浓缩，也重新富集起来了，最终又回到了人类生活的环境或者食物中。那最有可能受到污染的海产品呢，包括我们的食用海藻，什么紫菜啊、海带啊，还有各种鱼虾蟹贝壳，以及凶猛的鱼类加工成的刺身、寿司等等。那传统上呢，这些是健康食品，是推荐人们食用的。可是现在呢，它们有可能呢变成危险的食品。事实上，有很多国家已经开始禁止来自于日本的海产品了。这是人类自然本能的反应，谁也不想成为下一只小白鼠。有很多人认为呢，福岛离自己很远，日本呢离自己非常遥远，这些事情呢跟自己无关。那实际上这种想法是错误的。那仅仅需要时间，那么它排放的污染物呢会到达全世界的每个角落。福岛呢虽然处在日本岛的东海岸，跟内陆呢非常遥远，可是呢通过北太平洋环流就可以将这些污染物带到西半球的加利福尼亚和阿拉斯加的沿岸。夏威夷群岛呢也不能避免，包括太平洋岛国，还有俄罗斯的远东沿岸。北太平洋环流呢一圈呢需要6年半，所以呢扩散到更远的地方也只是一个时间的问题，要不了3-4年的功夫呢就会到达美国和加拿大的西海岸。阿拉斯加的帝王蟹估计呢只有胆量的人才敢尝试了。远距离传播的例子很多，比如上个世纪50-60年代进行核试验产生的放射性物质呢，在南极洲冰盖上至今依然存在，所以呢没有任何一个地方是可以避免的。那还有人认为呢，其他国家核电站运行过程中排出的废物浓度更高，所以相比之下呢，福岛核电站的废水呢算不了什么。那这种逻辑是完全错误的，不能因为张三干的坏事比李四多，那李四干1-2件坏事就不是坏事了，各算各的账。如果有事实证明一个国家排出的核废物超过了正常标准，影响到了公共的环境，那肯定会受到国际社会的制裁的。谁做呢？谁负责？那还有科学家建议呢，核废水啊最好保留在原地封存起来，等待以后技术发展了，时机成熟了再进行处理，这样呢便于控制。这肯定得花钱，而且是巨额的费用。那福岛的核废水排放入海呢，带了一个坏头。有了这个先例呢，以后其他国家如果出现这样的事故，也会用相同的办法把污染物呢排到海洋。那这可能也是其他发达国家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的原因。那日本呢，选择了一个最便宜的方案，也就是不花钱的方案，直接排到大海里头。说穿了呢，其实就是把灾难转嫁给了其他人。那这种损人不利己的做法突破了人性的底线。那么他们所谓的 ALPS 的水处理技术究竟怎么样呢？在之前呢，发现放射性物质镣、钴、锶和钚有时会漏过 ALPS 的处理过程，他们一度呢不愿意承认。那东京电力直到2018年才承认了这一点。那么是不是经过1年、2年、10年、20年之后，还能够持续的达到净化的效率？所有的检测数据呢，都来自于他们自己所说。那是不是真的其他62种放射性物质都过滤掉了呢？只剩下氚，过滤到什么程度？究竟排出的废水有多大的危害？谁也不知道。既当运动员又当裁判员，是难以让人信服的。
即使呢只剩下氚，科学家也警告说，水中的氚跟其他分子结合形成有机物，会沿着食物链呢向上移动，影响植物啊、鱼类、软体动物和哺乳动物，包括人类。氚的放射性危害被低估了，它可能造成的危害会持续100多年。如果还有其他放射性物质，那持续的时间就更长了。生命呢来自于海洋，海洋保护着人类，海洋呢不能成为人类的垃圾倾倒场。那经验告诉我们呢，最便宜的往往是最贵的。污染海洋无疑是在毁灭这个世界。那面对这场人为的灾难，每个人呢只能做出自己的选择，谁活着谁看得见。好了，福岛核废水直排入海的话题呢就聊到这里，欢迎订阅我们频道，可能某个新话题正是你所关心的。谢谢收看，下次见。